太青蓝加属红色，侧锋两小笔画一片花瓣，先画三片竖着的花瓣，再画三片向四周伸展的花瓣。这黄色点出花瓣中心凸起的胡须，再用勾线笔蘸太白色，顺着花瓣的结构勾出淡淡的纹路。这绿色点出花托，再顺势勾出枝茎，最后加上三片宽宽的叶子，一只淡雅的鸢尾花就画好了。